这是个强制分配对象的学校，不管你是否愿意，只要你想毕业，就必须与班里的随机男女组成对象，以夫妻的身份进行实习生活。学校还贴心地为同学们准备了人才公寓，通过屋内的感应器判断夫妻两人的亲密程度，如果在规定时间没达到一定数值，两人便无法毕业。每个同学都对这项实习期待不已，可我们的男主却毫不在意，毕竟对于宅男来说，女人哪有游戏重要。这时身后突然传来声音，邪魔なんだけど。两人连忙起身让道，与此同时，楼梯的拐角走来一个帅气的黄毛。紫毛见状连忙收敛自己冷傲的态度，秒变清纯学妹上前搭讪。男主见后不禁吐槽，这翻脸的速度简直比翻书还快。很快来到上课时间，看着邻桌的女孩，男主心里五味杂陈。原来女孩叫诗芝，是他的暗恋对象兼青梅竹马。他是多么希望能和诗芝组成实习夫妻，按照每班男女各15人计算，他和诗芝随机分配到一组的概率只有75%。然而不出意外的话就要出意外了，男主刚好和紫毛渡边分到了一起，更巧的是两人的暗恋对象同时分到了另一组，这让本就看不惯对方的两人更是不满，二话不说开始吵架。与此同时墙上的分数也变成了负数，渡边见状连忙命令男主和自己表现出亲密的样子，他要提高分数挤进前10更换伴侣。听到这话男主呆住了，他怎么不知道还有这种操作？于是渡边拿出实习手册，其中一条便是每个月底前10名的人就能得到交换伴侣的权利。可即便如此，一想到自己要和渡边卿卿我我，男主就害羞的面红耳赤。也就在这时，可男主却一把推开渡边，他想去买瓶饮料压压惊。等男主走后，渡边也露出了他真实的一面。男主来到楼下刚买完饮料，却看到了他最不想看到的一幕，自己的暗恋对象正和黄毛在夕阳下散步。他实在接受不了这种虐狗的场面，头也不回地跑回公寓。看着石化了的男主，渡边开始安慰。与其在这一直消极下去，还不如试着认真扮演夫妻，冲到前十后再互换情侣。男主听后真的心动了。不过就在这时，门铃突然响起，原来是他的好基友叫他去逛漫展。男主见状赶忙脱身，可渡边却叫住了他，表示出门前要给他来个亲亲。回过神时，两人已经亲了一分多钟，那种美妙的感觉男主久久不能忘怀，而渡边全身无力地坐在地上。很快一周过去，男主还是忘不了之前的那次接吻，就连做梦都能带入到自己的初恋对象。这天男主正在值日，但不巧的是他又看到了诗芝和黄毛，而且还抱在了一起。这下男主的心彻底碎了，看着对自己不闻不问的诗芝，想必他和黄毛的关系已经更进一步。一眨眼来到放学后，现在的天气也和男主的心一样变得十分阴沉。渡边却高兴地跑到男主身边坐下，表示今天他要晚点回家，因为要去 KTV 唱歌，届时他暗恋的黄毛也会去。说完渡边就俏皮地撑着伞离开了，而没带伞的男主不愿与基友一起回去，便独自一人坐在教学楼门口。也就在这时，诗芝的声音从身后传来。听此男主想起了早上看到的那一幕，原来两人之所以抱在一起都是因为虫子。男主的告白被黄毛打断，他在唱歌的时候突然想起诗芝的伞忘在了公寓。また明日呢，桜坂。三人的对话被门外的渡边听得一清二楚，他也没想到黄毛突然离开居然是为了这事。最后男主和渡边一起撑伞回到了公寓，不过一反常态的是，渡边居然亲手给男主做了蛋包饭，并且还手把手的一起挤了番茄酱。そこダメ。もっと優しく。愛情いっぱい込めたよ。うまい。当たり前でしょ。ほら、あー。さすが私。ドキドキしなきゃいけないのよ。意味わかんない。今ダメ。え？バカ、泣き顔見ないで変態。这天男主还在做着与暗恋对象卿卿我我的美梦，就在两人关系发展到最关键的时刻，急促的敲门声突然将他吵醒。毎度毎度このパターンは。隣にいてよ。为了提高两人的夫妻评分，渡边特地买了情侣睡衣，只要穿上好像就能得到分数。说完他就打算在客厅换上。男主见状赶忙转身，心中小鹿一顿乱撞，不愧是学校里的辣妹，居然经验丰富到不在乎细节。既然渡边不把自己当男人，男主也打算在这里直接换上睡衣。不过就在这时，停电，大丈夫。
呀，皮じゃねえし。男主发现渡边的身体在不停的颤抖，他明明这么害怕，自己却还在想瑟瑟的事情，下意识的摸向手机，准备打开手电筒。渡边见状，赶忙阻止，却为时已晚。停电导致两人的房间无法打开，渡边却催促男主赶紧回来，命令的语气让男主有些不爽。不过很少看到渡边这一面的他感觉还不错。然而令男主不理解的是，渡边居然会贴得这么紧。随后渡边想让男主说些有趣的话题。渡边一开始还有心思调侃两句，可很快他就被吓得一动不动。原来男主刚才讲的是一篇很应景的鬼故事，意识到玩得过火的他赶忙道歉。男主听了刚才的话，害羞的要死。这时渡边拿出来前不久闺蜜送给他的香氛，香氛甜蜜的味道让两人不知不觉又贴在了一起。可愛い。俺今なんて。最近迷って。看着渡边那可爱的睡脸，男主不自觉地握住他的小手。おやすみ。バカ。意味わかんない。第二天，实习成绩迎来了首次公布。看着排名12的分数，男主和基友都惊呆了。他和渡边居然拿到了 B 级的评价，基友都欣慰地流出了眼泪。然而走过来看到成绩的渡边却没有半点喜悦。他发现黄毛的成绩居然排在倒数。要知道，只有双方都达到前十的情况才能互换情侣。不过即便如此，男主反而有点小开心，因为这就说明诗织和黄毛的感情并不顺利。但话又说回来，如果诗织进不到前十，那他和渡边的努力也只是白搭。想着想着，一个不小心滑倒在浴缸，冲了个透心凉。第二天，男主直接病倒在了床上，渡边却很是没良心的抛弃他和闺蜜出去聚会。这明明是争取分数的最好时机，要是换作诗织，现在一定会很温柔的照顾自己吧。也就在这时，门铃声突然响起，男主还以为渡边良心发现，心里不由得有些高兴。啊，よかった、起きてた。風大丈夫？原来诗织这次过来都是渡边拜托他的。男主听后感动的泪流满面。这时诗织拿出退烧贴。啊，可愛い。はい、できた。キッチン借りるね。啊。诗织的体贴让男主害羞的要死，这不由得让他想起了初二的那年夏天，诗织因为父母工作的原因不得不转学。男主鼓起勇气想要告白，但话还没说出口就被诗织打断。听了诗织的话，懦弱的男主选择了逃避。这时一个声音突然将男主唤醒，原来诗织趁着他回忆的时候已经把粥做好了。やべー、しおりの手料理。等粥喝完后，男主表示自己真羡慕黄毛，诗织却说他们是轮流做饭。听了这话，男主很是惊讶，不像自己每天的伙食都交给了渡边，其实他还蛮擅长料理的。听了男主对渡边的夸奖，诗织心里很不是滋味。这时男主注意到气氛有点不对，赶忙转移话题，表示如果和黄毛的交往有什么难处都可以告诉他。说到这里，诗织露出微笑。ジロー君が旦那さんだったらよかったかも。食器洗っとくね。大丈夫。できるよ、お前なら。だから自信持て。躲在被窝的男主不知不觉睡着，诗织缓缓凑到男主面前，想要在此时献出自己的初吻，但最后他还是打消了这个念头。毕竟两人还不是夫妻，要是那天男主没有临阵退缩，其实反而是诗织要向他告白。もう一度頑張ったら。こういうこと、私で考えたの？这天渡边为了追求自己的暗恋对象，打算亲手做一份便当给黄毛，而男主的任务就是做试吃员。但在男主尝了一口后表示虽然很好吃，可他还是比较喜欢吃甜口的鸡蛋卷。不过渡边却不在意男主的喜好，他认为像黄毛这种成熟的男生一定喜欢咸口的鸡蛋卷。于是经过几轮的试吃后，渡边终于研究好了给黄毛的便当，留下的边角料又给男主尝了一口，味道不出所料的还是咸的。渡边无视了他加糖的意见，莫名的醋意席卷了男主的全身。明明两人才是实习夫妻，渡边却在给别的男人准备着便当。不过话说回来，自己不也喜欢着青梅竹马失之嘛，好像也没资格指点别人。看着渡边精心的打扮，男主又不禁吐槽，只不过送个便当而已，却花了好几个小时化妆。这时渡边一脸娇羞的在男主面前张开双臂，他想要男主给他个亲亲，就和上次的一样。一想到那次接吻的场景，男主害羞的要死，再加上渡边接下来是给别的男人送便当，他下意识的选择了拒绝。あの時すごく安心したから。渡边的话让男主心动了，身体不自觉的动了起来。然而门铃声突然响了，开门一看，居然是诗织。他这次过来是给两人送苹果派的，原因是不小心做多了，想着男主跟黄毛一样喜欢吃甜口，便把多的顺路带了过来。听此渡边的脸色立马变得难看起来，先不说自己努力研究了几天的便当白白浪费，没想到居然有人比自己更了解黄毛。等诗织离开后，男主吃完了刚才的便当，而渡边却伤心地坐在沙发上一动不动。见此男主开始安慰渡边。渡辺、他にもいいところいっぱいあるじゃん。渡辺いいよなって。这话一出，男主不知道该如何回答了，随口的敷衍越说越离谱。也就在他绝望之时，渡边突然扑了过来，暧昧的距离让男主的脑子瞬间宕机，两人的心跳清晰可闻。这时渡边让男主可以对自己做任何事情，说着便抓起男主的小手放在了自己的肩膀上。ダメだ。好きな人とやるもんだろ。
嫌だったんだ。いや、まずお前には桜坂さんがいる。もうやめよっか、夫婦。此事过后，两人的关系回到了从前。这天实习成绩再次公布，诗织和黄毛拿到了前十的名次，但诗织却开心不起来，因为男主的成绩反而垫底了。与此同时，男主正在陷入沉思。一开始他以为渡边是在戏弄自己，但回想起他冰冷且颤抖的手，就能深刻地感受到他的紧张和迟疑。想必渡边应该也和自己一样，仿佛一切都是初次经历一般。这时诗织主动找上男主，他希望与男主找个地方单独谈谈。两人来到天台，诗织开门见山地询问男主与渡边之间发生了什么，表示如果有什么困难，他也会尽自己的全力帮助男主的。毕竟谁让他是男主的青梅竹马呢？男主没敢说出具体情况，只能说误会后根本没有机会道歉。诗织听后鼓励男主不要灰心，相信只要解释渡边一定会理解的。在诗织的安慰下，男主回家后鼓起勇气敲响了渡边的房门。本以为会得不到任何回应，可出乎意料的是，渡边不仅开门了，更是邀请男主进了他的闺房。不过进来后渡边却完全无视他躺在了床上玩手机。男主没有在意，果断跪下开始道歉。渡边见状赶忙起身让男主立刻忘了之前的事情，可男主却不听，表示自己做过很多次色色的幻想，所以如果能有那样的体验，自己反而觉得很幸运。もういい。だからいつまでも卒業できないんだっつーの。渡辺のこと大事にしなきゃって思ったんだ。俺は前みたいに普通に話したいし、チャンスをくれませんか。ぷ？两人的误会就此解除，男主刚才的发言逗得渡边开怀大笑，扮演夫妻是学校规定的，而他之前说的气话又怎么能当真？感觉自己被耍了的男主气得满脸通红。然而就在这时，渡边一把拉住男主。ジロンのこと結構好きだよ。ね、ジロンは？ち？なんてね。渡辺。おかえり、ジロン。振り出しじゃない。ゼロからのスタートだ。ジロンのこと結構好きだよ。言っちゃった。女孩不小心撞到了仓库的货架，下一秒头顶的纸箱掉了下来。也就在这危急时刻，黄毛及时出现将女孩扑倒，帅气的脸庞将渡边迷得神魂颠倒。然而黄毛救下渡边后转身就走。也就在这时，渡边鼓起勇气叫住了黄毛。これからもずっと桜坂さんと一緒にいる。そうかな。今もうまくいってるし。私やっぱり好きなんだ。这天练习两年半的黄毛正在篮球场上大显身手，那帅气的模样引得无数女孩的追捧。而我们的男主虽然很不甘心，却也只好一脸阴沉地坐在旁边，只因他不会打篮球。这时基友提起了关于诗织的传闻，据说黄毛挤进前十后不打算交换伴侣。听到这话，男主变得更加沮丧，没等下课就失落地离开了体育馆。这时诗织突然跑了过来，他看出了男主的心事，以为男主又和渡边吵架了，而男主却一脸冷漠地否认。见此，诗织俏皮地表示渡边同学的人很好，希望男主不要太为难他。看着可爱动人的诗织，男主心里五味杂陈。このままずっと天神の隣にいるの。与此同时，另一边，渡边正在体育馆里整理着器材。这时身后突然传来声音，回头一看居然是黄毛，一时的激动将架子上的纸箱撞倒，于是便发生了开头的一幕。而被叫住的黄毛发现渡边在哭泣，渡边连忙解释这里的灰尘太多，可能是有脏东西跑进了眼睛里。俺の目見て。两人的亲密举动刚好被路过的基友看见，画面又回到男主这边。诗织告诉男主自己也不知道会不会永远待在黄毛身边，毕竟交换伴侣不是他一个人能决定的事情。でももしジロー君が A ランクに来てくれたら、私。俺 A ランク行くよ。俺と。表白的关键时刻被基友打断了，他有重要的消息要告诉男主。也就在这时，渡边和黄毛一起走出了体育馆，场面一时变得十分安静，基友更是像个电灯泡一样站在四人中间。这该死的修罗场让他无比绝望，好在黄毛打破了尴尬的局面，将体育馆仓库的钥匙交给基友后，便和诗织结伴离去。看着如此恩爱的两人，男主和渡边心里都不是滋味，接受不了的渡边请假回了公寓，而男主回到教室后心不在焉的玩着游戏。这时基友走了过来，他将渡边与黄毛在体育馆接吻的事情告诉了男主。听此，男主先是一愣，嘴上说着跟他毫无关系，实则内心却泛起了滔天骇浪。一眨眼来到放学后，回到家的第一眼就看到渡边躺在沙发上玩着手机。看着一言不发的渡边，男主还是没有忍住，将基友告诉他的事情告诉了渡边。听此，男主羞得面红耳赤。原来渡边之所以难过，都是因为黄毛不愿更换伴侣的事情。说着说着，渡边就流下了眼泪。あっち向いた。もう何も見えねえ。伴随着哭声，时间来到了晚上。渡边洗完澡换上男主的短袖就走了出来，若隐若现的春光看得男主血脉喷张。渡边一屁股坐在沙发上，两人的身体紧紧靠在一起。むっつり君はドキドキしちゃう？嘘つき。
此言一出，男主整个人都不好了。为了冷静下来，他在脑中疯狂敲钟，男主叫渡边不要戏弄他，这种打扮在黄毛前出现就行了。やいてんの？いろんな人とキスしてるって思ってんだ。別にそういうわけ。あの時が初めてだから。本当バカじゃん！初キスがあれとかマジない。てか聞いてる？おい生きて。女孩每天都要尝试谋杀亲父一次，明明两人只是一对实习夫妻，为何一个花季少女会有如此反常的行为？只因学校的评分系统存在漏洞。这天男主早早来到学校值日，可出乎意料的是，他竟然遇到了暗恋的师之。原来因为另一个值日生临时有事，所以今天由师之代替他。やべえ、嘘だろ。今日最高についてる。这还是两人升入高中以来第一次一起值日，两人很是尴尬的一起擦着黑板。男主本想找个话题缓解这尴尬的气氛，却因为紧张导致脑子一片空白。好在师之主动挑起了话题，气氛总算变得欢乐起来。然而巧合的是，渡边正好朝教室走来，看到了有说有笑的两人。他慢慢靠到墙边，看着如此开心的男主，他甚至不知道自己为什么要躲起来。在墙边站了一会后，渡边选择了离开。也就在这时，两人的手撞到了一起。放在平时本是一件不起眼的小事，但对各有心思的两人来说就不一样了。次郎君，目を閉じて、少しかがんで。チョークの粉、ついてたよ。サンキュー。男主尴尬的脸都变形了，殊不知现在的师之也害怕的小鹿乱撞。やっぱり無理だよ。ごめん、めいちゃん。原来值日仪式不是巧合，而是师之的闺蜜故意为之。あいつに気づかせたいなら、いきなりキスくらいしないと。もっと自信持ちなよ。しおりはいい女なんだから。一眨眼来到晚上，此时的男主很是惆怅，大好的机会却什么都没发生。就在这时，渡边走了出来，贴心的给男主递来一杯牛奶，并询问男主今天和师之的进展如何。まあ、ぼちぼち。ジローって嘘下手だよね。为了岔开话题，男主无意间提到了天上的星星，却不料渡边来了兴趣，因为他的名字就叫小星，就想让男主用他的名字叫自己试试。但男主唯唯诺诺，始终开不了口。私だけ好きみたいじゃん。やだわ。いや、その理由はおかしいだろ。お休み。第二天来到教室，学校决定临时来一场摸底考试。因为每年这个时期专注力都会下降，所以不及格的学生都要接受补习。不同的是，这次的成绩会将夫妻两人的分数合起来计算，因此补习也是连带责任。男主听到这个消息，整个人都不好了。自己的某几科分数一直在平均分以下，如果他不幸考砸，渡边怕是会撕了自己。然而渡边却不像男主想的那样，此时的他还在吐槽双十二的满减套路太多。男主仔细回想起渡边的学习生活，虽然每天都有上课，但好像从来没见过他正经的学习过。为了搞清状况，男主放学后还是向渡边问起了考试的事情。渡边却表示自己约了别的男生去唱歌，至于考试的事情明天再说也不迟。渡辺、目を見て話してくれ。看着渡边心虚躲闪的眼神，是个人都能看出他成绩很差。既然如此，不如一起回家学习。然而渡边却不乐意了，因为是男生叫他去的缘故，所以自己不好意思拒绝。男子って、俺だって呼んでんだろ。最悪、必死すぎじゃん。转眼来到公寓，只做了几题的渡边就不想学习了，试探性的靠到男主身上，与其无聊的学习，不如做一些刺激的事情。然而男主可不吃这套，赶忙推开渡边，叫他继续学习。也就在这时，男主发现渡边做的题一半都是对的。男主这才知道渡边是那种听到夸奖就会成长的类型，于是按照这种方法，他和渡边一起解完了所有题目。不过此时的渡边又玩性大发，一下又扑到了男主的怀中，表示现在做一些刺激的事总行了吧。听此男主无力反驳，不慎的滑倒，变成了男上女下。眼看玩的差不多了，渡边决定到此为止。不过男主反而来了兴致，不顾渡边的反抗，慢慢向前靠近。看着如此没出息的男主，渡边不禁开怀大笑。然而此时的他心里却想着挤进前十后该怎么。それが正解だよね。これはただの勉強だから。女孩第一次尝试不穿内衣在学校的保健室与男人接吻，却不料被突然进来的同学撞见。最近男主发现渡边的说辞非常奇怪，因为以往都直呼他的名字，但现在却改成了姓氏称呼自己。忽然之间的改口让男主很不习惯，于是下课期间上网查找原因，可惜没找到一点有用的信息。男主只好一个人来到桥下沉思。就在他绝望的捂住脑袋时，渡边之前的话语突然浮现在脑海。隣に次郎がいて、もし名前呼んでくれたら。看来是之前没叫名字的缘故。回到家的男主想着找个机会验证自己的猜想。不过就在这时，渡边突然推开卫生间的房门，一脸激动的将手机屏幕对着男主。原来他俩的实习成绩挤进了前十。マジ？マジ？やったね！洗完澡，渡边还贴心的给男主擦拭着头发，但叫他的方法还是用的姓氏。于是趁着渡边帮他吹头发的时候，男主试探的叫出了他的名字。あかり。なに、次郎。え？あかり。言わないなら呼ぶな。そんなに照れなくても。照れてない！あっつ！
渡边表示现在我们好歹也算是夫妻，所以希望男主以后也叫自己小心，那样他真的会很开心，而且这样的时光也所剩不多了，希望男主可以最后让他任性一下。与此同时，另一边失之的闺蜜也看到了男主挤进前十的名单，于是找到失之提醒他，如果再不出手，男主可能就要被渡边抢走了。そんなこと言われても、もしかしたらもうキスぐらいしちゃってて。やべ、避けて。突然飞出来的足球正好给失之创造了机会，于是闺蜜赶紧将事情告诉了男主，让他代替自己去探望失之。然而男主却觉得自己去的话有点多余。ほら、これ持って。与此同时，失之也收到男主快要过来的消息，吓得他赶忙整理好头发，担心一会接吻不够润滑，还细心的涂了点唇膏。等男主拉开床帘。来てくれたんだ。进来坐下后的男主拿出了闺蜜交给他的慰问品，但他发现桌子上居然已经有了一份，原来这是黄毛刚才探望留下的。男主知道后顿了一下，心里莫名的有点失落。这时失之提起了男主第八名的实习成绩，男主却说这名次其实来得很不容易，毕竟自己和男主认识这么久还从没见过男主生气的样子，想着要是成为了男主的老婆是不是就能看到了。听此男主愣了一下，失之赶忙解释刚才只是开个玩笑。失之表示他一直都很不安，明明已经是高中生了，面对男生还会特别紧张。听到这，男主试探的问失之有没有和黄毛接过吻，失之连忙回应才没有那种事情，因为他就算和真正喜欢的人干那种事也会不知所措。一緒に練習してほしいの。这回男主开窍了，同意了失之的请求，于是失礼します、昼寝させて先生。失礼しました。与此同时，另一边渡边一脸郁闷地看着手机，因为他发给男主的消息一直没回。这时闺蜜走来讲述了刚才保健室看到的一幕，好巧不巧渡边也收到了男主的回信，说他刚刚去了趟保健室探望失之。渡边这才意识到男主也许不是个处了，一眨眼来到晚上十点，可渡边还没有回到公寓，男主不由得担心起来。此时的渡边正坐在咖啡厅，好巧不巧的是黄毛正好在这里兼职，看到一脸沮丧的渡边，他特地在奶茶上多挤了些奶盖，并在杯子上写了鼓励的话语。得到鼓励的渡边回到公寓，却看到了睡在沙发上的男主。原来男主吃了三颗酒心巧克力导致不省人事。看着死猪一样的男主，渡边脱掉衣服躺到了男主怀里。第二天早上，男主醒来时发现手臂失去了知觉，转头一看才发现渡边没穿衣服睡在自己旁边。男主被吓得大惊失色，渡边也被他的呼喊给吵醒，表示昨晚男主醉倒后对自己干了禽兽一般的事情。待って、俺も童貞じゃないの？ジローってさ。昨夜のが初めて。そうならそう。そっか。得到答复的渡边松了一口气，刚才的话其实都是骗男主的，自己才不是那么轻浮的女人。お前ふざけんな。得知真相的渡边用手捂住了男主的耳朵。桜坂さんがいるの知ってて。这天迎来了烟花大会，得知黄毛也要参加的渡边准备精心打扮一番，于是男主就成了帮忙穿浴衣的工具人。看着眼前松垮垮的蝴蝶结，男主不由得起了歪心思。也就在这时，渡边突然回头，想让男主替他挑选腰带打结的样式。哎，よくわかんねえけど、なんで俺が？あれ、焼いてんの？ねえよ。等腰带绑好，男主也累倒在地，接下来只要把腰带的边边塞进去就行了。可薄薄的浴衣却又让男主浮想联翩，渡边身上的温度透过衣服直接传到了他的指尖，腰间柔软的触感仿佛一折就断。苦しくない。眨眼来到晚上的烟花大会，看着渡边那可爱的模样，闺蜜都忍不住上来贴贴。其实他们早就和黄毛以外的人串通好了，就凭渡边今晚的打扮一定能拿下黄毛。而渡边摸着男主帮自己系的腰带，他的心里五味杂陈，衣服明明是男主帮他穿上的，可自己却要穿给黄毛看。不过转念又想，只要自己变得更喜欢黄毛，到时候再帮男主追到失之，这样不就皆大欢喜了吗？想着想着，三个靓仔走了过来，他们正是这次负责叫黄毛过来的工具人。可由于烟花大会人太多的缘故，黄毛临时被兼职店里的老板叫去帮忙，所以他们的这次计划失败了。作为赔罪，男生想要邀请渡边吃东西，然而这种小心思却被一旁的闺蜜看穿，便以买东西的理由将三人全部支走。不知为何，当知道黄毛不能来的那一瞬间，渡边反而有了一种放心的感觉。他很害怕再这样下去会一无所有，便决定去黄毛打工的店里看看。然而一旁突然传来路人的惊呼，顺着声音看去，渡边愣住了，他居然看到黄毛在和失之逛着烟花大会。可他现在不应该在店里帮忙吗？见此渡边整个人都不好了，便告别闺蜜提前回到了公寓。但他不知道的是，其实黄毛并不是在和失之逛烟花大会，只是刚好从超市买完东西回来，现在才是他去店里帮忙的时间。与此同时，另一边男主独自一人站在阳台上等着烟花大会的开始，一想到渡边现在肯定和黄毛亲热在一起，他
他的心里莫名的起了酸意，因为明明是自己先夺下渡边的初吻。也就在这时手机响了，拿出一看竟然是渡边，犹豫了一下还是接通了电话，可电话那头却只有断断续续的哭声。意识到不对劲的男主赶忙穿起外套往门外走，可不料没等他问完渡边所在的地址，电话就被挂断。心急之下男主决定先出去再说，结果推开门一看，发现渡边就坐在走廊上。おかえり。最后渡边还是跟男主一起看了烟花，男主关心地问道，腰带一直系着会不会很难受，既然已经到家脱掉也没关系。セクハラ、やだやだ。自分が着付けしたお嫁さんはどう？やっぱ俺はリボンの方が似合うと思う。听了男主的回答，渡边小脸微红，他直接抓住男主的小手放到了自己的小蛮腰上。这次渡边想让男主按照他喜欢的方式重新帮他系一次腰带，男主听后害羞的要死，但还是答应了渡边的请求。あかり、もっと、あかり。泡澡时突然有女生闯进来是种什么样的体验？等男主穿好衣服出来，客厅的蜘蛛早已不见了踪影，消失的恐惧让渡边更是感到不安。男主赶忙安慰并询问蜘蛛的大小。这么大的蜘蛛躲起来一时半会也找不到，于是渡边要求男主陪在他的身边，直到嘎掉蜘蛛为止。虽然男主很不情愿，但渡边可爱的一面真的让他无法抵抗。这时渡边露出害羞的模样，原来是想拉着男主一起去上厕所，他只好无奈的守在厕所门口。里面的声音让男主精虫上脑，虽然有捂住耳朵，但瑟瑟的画面还是不由自主的在脑内浮现。就在男主快要失去理智的时候，出来后渡边开始做起了美甲，而男主却在一旁吃着冰淇淋。渡边看后表示也想尝一口，虽然冰箱里还有，但他因为害怕蜘蛛不敢去，于是男主打算再拿一个勺子过来，可没想到渡边又以腾不出手的理由拒绝。这时渡边突然想到一个问题，如果他们是在其他的地方相遇，那么男主是否还会和他认识？男主直接断言不会。渡边却表示男主的性格虽然很阴沉，两人也没有共同的爱好，但他或许会想要认识男主。突然出现的蜘蛛打乱了两人的情绪，渡边抱着男主的手臂就是一顿乱叫，双腿不自觉地夹紧了男主的左手，身体的接触让他红透了全身。等蜘蛛被嘎掉后，男主决定买瓶杀虫剂放在家里，可渡边赶忙阻止，因为喷过杀虫剂的东西他就不想碰了。回到房间的男主沉沉睡去，但渡边却紧紧贴着墙壁，幻想着男主就在自己身边。与此同时，另一边，失之心事重重地站在阳台上。身为实习老公的黄毛发现了他的端倪，表示愿意分担失之的烦恼。于是失之便以我有一个好朋友的方式，将自己与男主在保健室接吻的事情告诉了黄毛，顺便还将自己喜欢男主的事情也说了出来。其实黄毛早就听出了失之讲的那个朋友就是他自己，但他还是鼓励失之要大胆的将自己的心意告诉喜欢的对象，要是像自己一样等到为时已晚那就太可惜了。しおりの友達が後悔しないように俺も手伝えたらなって。真是自古金毛出败犬，默默的心疼黄毛两秒。第二天失之的闺蜜让她帮自己挑选衣服，而理由则是她喜欢百合。だって見るのはしおりだよ。闺蜜这么明显的暗示在失之眼里却是玩笑。这时闺蜜的实习老公走了过来，表示她晚上邀请了黄毛去 KTV 唱歌，想着邀请两位太太一起去吃个饭，顺便还能在家里一起过夜。听到一起过夜，闺蜜害羞的要死，但失之却痛快的答应了下来。到了晚上吃饭的时候，失之邀请闺蜜要不要一起泡个澡，然后回去时将沙发展开，两人睡在一起。闺蜜听此喝水都被呛了一下，虽然她很想与失之在一起，但一想到失之喜欢男主心里就罪恶感满满，于是她谎称家里临时有事，放弃了这次与失之贴贴的机会。与此同时男主也在和好基友吃着晚饭，基友因为男主和失之的接吻很是嫉妒，他决定用自己初吻覆盖男主的存档。可就在这时，男主看到了站在窗外的熟悉身影，失之二话不说转头就走，意识到不妙的男主赶忙追了出来，解释刚才的事情不是他想的那样。殊不知失之根本没注意到刚才他和基友的动作，而他还以为男主说的是之前保健室的事情，还好男主提到了这都是基友的错，两人才发现他们完全不在一个频道上，一时的尴尬羞得两人面红耳赤。为了缓解这尴尬的气氛，男主率先提出帮失之拎袋子。しおりと夫婦になったらこんな感じなんだろうな。なんか面白いね。こうしてるとまるで保健室の時も。あの時はごめん。俺が全部悪い。お、教えてって言ったのは私だ。勉強になったから。帰ろっか。
当男人挤奶油射了暗恋对象一脸，会产生怎样的化学反应？次郎君，待って。心心念念的暑假终于来临，男主的基友擅自给他找了一份兼职。然而拥有严重社恐的男主打死也不想去。也就在这时，身后传来女孩的声音，回头一看，居然是男主暗恋的诗织。看着手里熟悉的传单，诗织表示自己和闺蜜也要去这里兼职。听此，基友连忙表示男主也会一起去。やった、楽しみが増えちゃった。这波简直是双赢。而男主则是想着，要是和诗织一起住宿打工，岂不是可以干点色色的事情？男主的幻想被基友无情打破，他提醒男主去兼职前先和渡边商量一下。于是等男主回到公寓，却发现家里没人，这才想到渡边有说过今天要出门。然而不等男主做出反应，眼前的一幕吓得他瘫倒在地。在两人独处的情况下，渡边居然穿出了这么暴露的泳装，男主的眼睛都看直了。眼看自己的目的达成，渡边又吊着男主的胃口穿起了外套，表示自己买泳装只是为了去海边兼职。男主没想到兼职还能赶一块去，他顺势就将自己与诗织一起打工的消息说了出来。渡边听后愣住了，他握紧拳头，强笑着表示有诗织在，他就不用担心男主天天吃泡面了。这时渡边问男主和自己分开后会不会感到寂寞，男主的回答当然是不会。这不禁让渡边醋意大发，他想让男主配合自己说很寂寞，可无奈男主是个钢铁大直男。玩笑过后，男主发现了桌上熟悉的传单，万万没想到两人兼职的地方居然是一样的。就这样一行人乘坐游轮来到了工作地点，等换好工作服后，众人来到大厅分配工作。这时诗织主动找上了男主，询问他是要负责厨房还是场外。得知男主不善接客要去厨房后，诗织决定也要去那里。而黄毛这边正在前台教着渡边如何收银，这让一旁暗恋渡边的橙毛看得好生羡慕。与此同时，另一边诗织在闺蜜的助攻下开始和男主一起练习奶茶的制作，可笨手笨脚的男主总是做不好，诗织只好凑到男主身边开始一点点的指导。一时的兴奋将奶油射的诗织满脸都是，于是就发生了开头的一幕，两人的亲密举动一发不可收拾。就在即将要修成正果之时，诗织突然看到门外有人在吃瓜。お邪魔しました。ごゆっくり。めっちゃ嫌がってた。もうダメかも。次郎君びっくりしてた。惹かれちゃったかな。一眨眼来到休息时间，女孩们都换上了漂亮的泳装来海边游泳。不过没想到渡边居然穿的是连身的泳衣。これ、次郎専用にしてあげる。这时诗织和闺蜜也换好泳装走了出来，看到没穿泳裤的两人，诗织对男主说道：あっちで一緒に。どうでしょう。男主为了与诗织增进感情，在旅馆前的沙滩玩起了堆沙堡，却不料因为猜拳失败，不得不和渡边一起去买东西。看着前方情侣排成的长队，男主是越看越烦，现充的景象让他十分不爽。突然地上的广告引起了男主的注意，情侣本日全品折扣20元，原来是这个活动才导致情侣都在排队。不过这也就意味着两人也可以享用折扣，毕竟他们也算是一对夫妻。听到这男主直接就脸红了，随后男主顺利的拿到了特惠的取餐号。然而渡边却很是不满，一点都没有男朋友的样子，要是换做黄毛过来，一定会搂着自己的肩膀然后说这是我自豪的女友，总拿自己与黄毛比较，男主也很不服气。于是男主打算先去取餐，但取完餐男主便愣住了，他发现渡边竟被两个牛头人围在了中间。男主立马上前想帮渡边解围，可他懦弱的性格始终不敢开口。看着对方的咸猪手，男主终于鼓起勇气将渡边拉入自己的怀里。男主的行为让渡边很是感动，可还没等他做出羞涩的反应，男主迅速低头向渡边道歉，表示他只是一时慌乱想到的办法，想必渡边肯定也不喜欢被自己叫老婆。听此渡边真想给男主来个大逼斗，他又没说自己不喜欢，刚才男主明明表现得非常帅气。一眨眼来到晚上，刚泡完澡的渡边出来时正好遇到了男主，细心的他发现男主的脖子被晒伤了，于是赶忙让男主坐他旁边，感受着后颈温暖的触感。男主有点不好意思，他问渡边现在不回宿舍真的没关系吗？因为他俩总是凑到一起感觉有点奇怪。渡边却觉得男主想的太多了，不过他发现男主的脖子居然不怕痒。じゃあここは？平気なの？今日まだこうしてなかったから。わかり。あれ。为了避免不必要的麻烦，男主只好自掏腰包请两个女孩喝饮料，可无意间叫回的姓氏让渡边投来了杀人的眼神。可以。嗨。十分钟后男主又见到了渡边，实在想不到哪里错了的他开口就是对不起，然而这反倒让渡边更生气了，明明不知道他在气什么却还要道歉。
看着男主那没出息的样子，渡边无奈地叹了一口气，随后脱下了身上的外套，露出了只穿给男主看的那套泳衣。虽然只是打工，但渡边一直期待着和男主来海边游玩，可过来后男主却一直在意着别人的眼光，导致这几天对他不理不睬，搞得好像只有自己很开心一样。听此，男主打断了渡边的讲话，他之所以会那样是觉得自己配不上渡边，跟他这种不起眼的人在一起，周围的人一定会传来许多流言蜚语，而且他们现在也不用非得在一起。在家明明一直偷看自己的欧派，出了家门男主仿佛就变了一个人一样，这样的感觉他很不喜欢。失之和她闺蜜的出现一下打乱了两人的节奏，男主和渡边只好躲在了一旁狭小的空间，暧昧的距离让两人害羞的要死。然而男主却说绝对不能让失之看到，这让渡边心里又泛起了醋意，想着即使努力穿了泳装，男主的心中依旧没有自己的存在。此时男主也察觉到了渡边脸色不太好，以为是这里太热导致的，所以希望他能再多坚持一下。その辺に幽霊とかいたりして。妹ちゃん。闺蜜还以为自己是幻听了，却不料屋里又传来了声音，吓得失之拉着闺蜜转身就跑。听着走远了的脚步声，渡边表示两人也可以出去了，但男主却一把将渡边壁咚在墙上，于是就发生了开头的一幕。渡边还以为男主要在这里干那种事情，吓得他不停的尖叫，可身体却诚实的没有一点反抗。然而下一秒男主居然晕倒在地上不省人事，之后渡边找人过来将男主抬了回来，原来是轻微中暑导致的短暂晕厥。而经过此次的事情，两人之间的感情似乎变得更加亲密起来。这是整部动漫最甜的一集，因女主渡边向黄毛表白失败，她终于决定开始全力追求男主，而失之也在吃醋的情况下主动踏出了那一步。由于昨天男主和渡边晚归的事情，失之被困扰的一整晚都没睡着。早早洗漱完的他回来时刚好撞上了男主，本想趁此机会问一下昨天发生的事情，可一时的害羞导致他还是没问出口。等男主来到洗漱间，渡边恰好在梳着头发，见男主无精打采的样子，他邪魅一笑。洗碗时男主问失之要不要参加今晚的团建活动，失之听后表示自己会去的，可当男主提起活动居然是试胆大会时，原来他因为昨晚男主和渡边闹出的动静，以为海边一定有什么不干净的东西。听此男主尴尬的差点没拿稳手上的盘子，到时候要是分到一组，自己一定会保护好失之的。失之无意间说出的喜欢搞得两人都害羞的要死，他连忙找了个扔垃圾的理由跑了出去。就在男主还在猜想着那句话意思的时候，目睹了全过程的基友突然出现，吓了他一跳。他告诉男主自己身为店长的弟弟，完全可以帮他与失之分到同一组。于是在基友的暗箱操作下，男主成功与失之分到了同一组，而渡边也与黄毛分到了一起。原来这也是男主拜托基友的。就这样试胆大会正式开始。渡边刚开始就因为害怕成功牵上了黄毛的手，然而感受着手上那不同的触感，他的脑海中不由得浮现出男主的身影。这时黄毛也察觉到了渡边的异样，关心的询问他哪里不舒服。听此渡边连忙表示自己没事，并想拿出手机查看其他组的情况来转移话题，结果他发现手机在来的时候搞丢了。没过多久其他组都到达了试胆大会的终点，基友询问男主两人的进展如何，男主表示一路上失之被吓得魂飞魄散，等待的同时天空下起了小雨。这时店长接到了黄毛打来的电话，说是他在找手机时与渡边走散了。听此男主开始担心起来，店长连忙安慰他这一带是私人土地，所以不会有危险的。与此同时渡边独自一人走在漆黑的森林中，没了手机又走散的他根本搞不清楚方向，只好害怕的坐在地上等待别人来救他。也就在这时，找到渡边的黄毛先是说了声对不起，便带着他来到了附近的亭子躲雨，打电话跟店长报了声平安后，他对渡边说道，ジローじゃなくてごめんね。与此同时另一边，失之撑着伞找到了男主，并将黄毛找到渡边的消息告诉了他。听此男主的情绪变得更加失落起来，早知道黄毛能找到渡边，自己就应该乖乖的回去的，搞得自己就像个小丑一样。失之却不认同这样的想法，在他眼中男主实习后变得既帅气又体贴，而渡边能知道他所不知道的男主让他真的很羡慕。是男主提起了那天他俩在保健室练习后有没有和黄毛接过吻的事，听此失之脸立马红了起来，表示他们什么都没做过，而保健室的那次也是自己的初吻，不过男主的或许不是吧。另一边黄毛解释自己说的寂寞是指觉得渡边像自己的妹妹，渡边听后这才明白自己的告白被拒绝了，但他觉得还有希望，便询问黄毛如果他挤进前世后交换伴侣成为假夫妻那种妹妹的感觉会不会改变。黄毛听后毫不犹豫地否认，其实他一直都知道渡边暗恋着自己，但他已经有喜欢的人了，而那个人是他的大嫂，所以自己永远也没法和他在一起，那种看不见未来的恋爱真的很凄凉。他不想让渡边感受同样的痛苦，便鼓励渡边大胆地向男主告白。Nami君、本当にありがとう。好きになってよかった。私後悔しないように、ジローのことめっちゃ頑張る。しおりもしおりで好きな人いるみたいだし、うまくいきますように。
这是我看过最胃疼的结局，男人同时被两个女孩喜欢，可他偏偏还不知道两人的心意，直到最后三人同时站在恋爱神社面前祈愿。自那晚之后，诗织每天都会想起自己强吻男主的事情，他都弄不明白自己为什么会做出如此出格的举动，现在回想起来简直害羞的要死。他心里明白那一定不是男主的初吻，但还是很想知道男主是抱着什么样的心情和自己接吻的。而男主这边也心事重重，满脑子都是诗织强吻他的画面，他觉得当时那种情况是绝无仅有的表白机会，但强吻过后诗织却一直向自己道歉，这让他根本猜不透诗织到底是怎么想的。在男主看来，接吻应该是交往牵手之后才会做的事情，毫无恋爱经验的他怎么也想不通这个问题，于是决定去买本漫画来逃避一下。可巧合的是，诗织居然也出现在了这里，两人瞬间尴尬的要死。诗织连忙解释自己是来隔壁买笔记本的，顺带着帮弟弟买他喜欢的漫画。看着只剩一本的漫画书，男主十分绅士的做出了让步。等两人买完东西走出商店，外面突然下起了大雨，忘记带伞的男主准备去附近的便利店买一把。这时诗织主动邀请他去实习公寓躲雨，他想在雨停之前跟男主多聊一会。听此，男主毫不犹豫的答应。等来到公寓，诗织先进去收拾屋子。おかえりなさい、あなた。进屋后，诗织给男主泡了杯咖啡，随后两人一起坐在沙发上看起了漫画。然而此时男主的心思全在一旁的诗织身上，那清纯的打扮简直是他梦寐以求的白月光。不过正当他看得入迷时，最尴尬的事情还是发生了，两人的视线不知何时对在了一起。男主只好解释他是在看诗织手上的小说，而诗织以为自己身上有什么奇怪的地方，便找借口回到了自己的房间，想着刚才视线对上的时候男主表现得十分困扰，把他叫来家里果然太强人所难了，要是被他讨厌了自己该怎么办。可他不知道的是，坐在客厅的男主同样也在思考着这个问题，脑海不自觉回想起那晚接吻的画面，他决定找个机会与诗织好好谈谈。也就在这时，诗织突然开门叫男主看向窗外，大雨过后的天空居然出现了两道彩虹，两人还是第一次看到这种奇观。趁这机会，诗织想让男主一起来拍张合照。沙滩上的合影明明是诗织离的男主更近一些，但他的注意力却都放在了渡边身上，到嘴的问话又全卡在了喉咙。长时间的逃避恋爱搞得男主连喜欢是什么都搞不清楚，回到家的他又想一打游戏逃避问题，这时身后的手机突然一直响个不停，定睛看去居然是渡边发来的。自上次打工过后，他俩已经半个月没联系了，而渡边发来的却是邀请他约会的消息。男主看后瞬间手足无措起来，看着手机上的文字，男主还是提前10分钟到达了约会地点，然而等了15分钟依旧不见渡边的身影，发消息给他也是不回的状态。本以为自己被耍了的时候，渡边气喘吁吁的跑了过来，解释自己打扮耽误了一点点时间。男主听后一时不知道该说什么，毕竟他也没想到渡边真的会来。何それ？すみません。こんなに張り切って準備したのに来ないわけないっしょ。これ二郎専用コーデだから。一听是给自己专门打扮的男主愣住了，可不等他反应过来，渡边就拽着男主开始了今天的约会。两人先是来到了奶茶店，看着男主手里的巧克力冰沙，渡边表示自己也想尝一口。之后两人一起逛猫咖、抓娃娃、买衣服，不知不觉一天过去。等到要回去的时候，渡边突然想起自己还要去神社买护身符，于是两人又折返回去。好巧不巧，半路遇到了出门买东西的诗织，得知渡边要去神社，诗织想起了上次他俩在神社的偶遇，表示自己也想再去一次。いいよ、やろ、全力で。一体何がどうなってんだよ。じゃあ気合い入れて。ここって確か恋愛成就で有名なんだよな。俺は。